大家好，欢迎来到万门大学环境经济学的课堂，我是郑伟。今天我们来聊一聊环境问题产生的原因。改革开放以后市场经济的观念深入人心，在全世界的范围内，市场经济都证明了它是一只能抓耗子的好猫。从亚当·斯密开始，自由竞争的市场经济能让资源自由化配置的概念广泛传播，甚至成为了现代经济学的基础。这个18世纪终身未婚的天才，用一本《国民财富的性质和原因的研究》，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国富论》，为现代人类社会奠定了经济学的理论基础。但是呢，经济学一个主要的问题就是它的结论过于依赖于不同的假设。虽然说如果假设都满足了，那么可以用严密的数学证明来论证其主张的结论，但是在现实生活中这些假设往往是不成立的。比如说经济学假设人是理性的，但现实中人非常不理性，所谓最难懂女人心嘛。经济学假设市场是充分竞争的，但是在现实中呢，不同市场参与主体对于市场的控制力有明显的差别。比如说可口可乐和非常可乐。随着经济学的发展，越来越多的不满足的假设被用不同的理论纳入了主流经济学的研究之中。比如行为经济学就可以利用心理学的研究成果，量化研究当理性人假设不满足的时候，整个市场会有什么变化。博弈论也在非自由竞争的市场中发挥了重要作用。对于环境领域呢，我们认为环境问题产生的根本原因是因为其中的一条经济学假设没有被满足，即市场行为主体承受了他们行为的全部后果。如果这条假设不被满足的时候，我们就说市场产生了外部性。好拽的一个名词但它究竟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是一个生产纸张的工厂，在没有政府监管的情况下，我向下游排放了大量的污水。污水是由于我的生产活动而产生的，但是由排污带来的损害却不由我承担，而由整个下游的居民甚至整个河流生态系统来承担。因此说我只承受了我的生产活动中的很小一部分成本。我们来画一个图就一目了然了。这里横轴代表产品的数量或者需求的产品数量，纵轴呢代表价格。作为消费者而言，自然是价格越贵，我对这个产品的需求越少，所以说需求曲线是向下倾斜的。这个曲线上随便一点，代表着在给定价格水平为 P 的情况下，我的需求产品数量是 Q。同理，对于生产者而言，自然我的产品卖得越贵，我就想生产越多，所以供给曲线是向上倾斜的。同理随便的一点代表着给定价格水平 P 的情况下，我想要生产的产量是 Q。现在我们把两幅图合二为一，两条曲线的交点就是市场均衡的条件。在这个情况下呢，整个社会的福利达到最大化，也就是说自由的市场能导致资源的自由化配置。没有任何经济学背景的同学可以参考我们的番外篇，在之中我们会给出详细的解释。另外也可以参考季天鹤老师的经济学原理的课程。这只是最简单的情况，当然在现实生活中有些产品的供给曲线和需求曲线并不是长这个样子的，比如说奢侈品。这里我们先不考虑那些例外。好了，如果各位还记得说我们达到这个点的假设之一，就是说市场上的生产者承担了其生产行为的全部成本和收益。但是之前我们讲了现实生活中由于外部性的存在，生产者只承担了一小部分的成本，这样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假如说我是一个生产者，现在突然告诉我说我生产这个东西的成本小，如果价格不变，那我的利润就提高了。当个产品利润提高之后呢，我想要盈利，就可能想要更多的生产这个东西。因此在给定的价格上，我希望生产的产量就更多了。回到我们的供给曲线，这一条是没有外部性情况下我们的供给曲线。我们随便选取一个点，现在有了外部性，我想要生产更多，也就意味着这个点变到了这里，它向右移动了。所以对于整个曲线来说都是这样，这条曲线就向右移动了。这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回到我们的均衡曲线，这是我们之前的供给曲线和需求曲线。 Q 笑脸是最优的产品的产量，现在生产曲线向右移动了，也就是说这个 Q 哭脸是我们现在新的均衡产量。所以说在有外部性的情况下，如果没有政府监管，这个 Q 哭脸就要大于 Q 笑脸。自由的市场经济呢，会导致产品的产量大于最优的产品产量，也就是说由生产活动产生的污染物排放量大于最优的排放量。我们不是说不能忍受一点点的环境污染，这是我们希望达到的最优的环境污染水平，而这个是现实中的环境污染水平，要远远大于最优的污染水平。上面是负外部性，也就是说生产者不承担其全部成本，与这个相对的还有正外部性，
也就是说生产者不获得其全部收益。如果我们将生态保护看作一种产品的话，如果这个 Q 代表生态保护的量，那么在现实中，我保护了某个自然生态系统，可能全区域或者整个世界都会跟着受益。比如说巴西的热带雨林，既起到了稳定区域气候的作用，同时对于减缓全球气候变暖都极为重要。但是作为环境保护的提供者来说，我不可能因为说你受益了就跑去管你家要钱。咱们想一想啊，如果说现在有个巴西人敲你家房门，说我保护了巴西的热带雨林，你该给我钱，你会搭理他吗？你更可能会打电话报警。也就是说，我的生产活动假如产生了单价10块钱的收益，我只能拿到其中的1块钱，那我的利润就大大下降了。在给定的价格水平上呢，我可能就不愿意生产这么多的产品了。回到我们的供给曲线，这条是没有外部性情况下的供给曲线。现在我的利润下降了，那同一个价格水平上，我希望生产的量就更小了。也就是说，整个供给曲线向左移动，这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回到我们均衡曲线 ，Q 笑脸还是说最优的产量。现在我供给曲线往左移动了，这个就是新的均衡点。Q 哭脸呢，就是现实生活中这个市场所达到的这个产品的产量，也就是说其产量远远小于社会的最优产量。回到生态系统的保护，如果政府不强行进行保护，整个社会对于生态系统的保护就会不足，这就是所谓的正外部性。那知道了环境问题产生的原因，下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该怎么办？我们有一个更窄的名词，叫将外部性内部化，也就是说通过一定的法律法规或者市场行为，使得市场参与者享受其市场活动带来的全部收益，承担其全部成本。这些方法呢，包括了污染控制条例啊，创造污染物交易的市场啊，信息公开化呀，收取排污税啊，等等等等。具体的这些方法，我们会在之后的课程中一一为大家详细介绍。针对环境问题产生的原因和解决环境问题的办法，还有另外一套完全不同的理论可以解释，它是什么呢？我们下节再见，谢谢大家。